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。白萝卜不仅家家户户都有，而且营养价值非常高。根据中医的理论，白萝卜属于心、肝、性凉的食物，它能够入肺经，具有多种功效。首先，白萝卜有下气的作用，可以舒缓肺部不适感。此外，白萝卜还能够消食，能够帮助消化道更好的工作。对于一些容易积食、消化不良的人来说，适量的吃白萝卜能够获得明显的改善效果。不仅如此，白萝卜还能够起到消炎、解毒、生津、止渴、利尿、通便的作用。正是因为这些功效，白萝卜被誉为肺部的大助手。今天我们就用白萝卜给大家分享一个养生的吃法。首先切出来一小节，先把萝卜皮削出来放在一旁备用，千万别扔掉了。在民间有一个这样的验方，白萝卜可以辅助治疗热性哮喘。在烹饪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在白萝卜中加入蜂蜜或者是冰糖，可以煮汤喝，也可以榨汁喝，都可以起到润肺、清热、化痰、平喘的作用。白色入肺，相对其他萝卜来说，白萝卜在润肺化痰、止咳、定喘方面效果特别强。它特别适合我们在春天这个季节去食用，特别是嗓子干痒、咳嗽、痰黄等问题的人食用立马见效。特别是在春天这个季节，病毒特别多，容易感染，容易导致人感冒、咳嗽，而且一咳就很难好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吃一些白萝卜，不仅可以清除内火、降燥、生津，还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病毒还能够起到预防的作用。白萝卜当中的营养元素很丰富，其中含有人体需要的硒元素，它可以避免身体受到病毒感染和细菌感染，起到辅助治疗的效果。而且白萝卜无论是生吃还是熟吃，效果都有特别好的养生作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半个雪梨，先把梨皮给它削下来。雪梨的清香馥郁，口感鲜嫩多汁，每一口都带有淡淡的甜味，令人回味无穷。这种清新的香气和爽脆口感不仅令人陶醉，更是在春日里给予了一份生活的小温暖。雪梨它不仅是一种水果，更是有很强的药用价值。雪梨性味甘寒，含有丰富的水分和多种维生素，尤其是维生素 C， 它有助于滋润我们的肺部，生津润燥，对于缓解干燥、咳嗽、喉咙肿痛等症状有着良好的效果。雪梨含有一定的梨皮酚和黄酮类物质，具有一定的抗氧化和抗炎作用，有助于清热解毒，对于一些热性咳嗽、喉咙发炎、肿痛都有一定的缓解。这个梨皮我们千万不要扔掉了，同样先给它放一旁备用。雪梨中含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缓解便秘的问题，还能够提升身体代谢水平，对于维持肠道健康非常的有益。雪梨能够祛痰止咳，对于咽喉有养护的作用，所以平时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雪梨，不管是直接当水果吃，或者是榨汁煮水都可以。雪梨还可以有效的保护呼吸道系统功能，具有特别强的润肺功效，可以降低空气中灰尘、烟尘对于呼吸道造成的影响。接下来准备一小块生姜，不去皮，切姜丝。因为前面两种食材白萝卜和梨都是属于寒凉的，而生姜它是属于温性的，我们切入一些姜丝，可以中和一下它们的寒凉性。另外，如果您是属于寒性咳嗽，痰多色白，并且一直咳不好，适量食用生姜也能起到辅助治疗的作用。生姜它不仅是调味品，它也是一味中药的中药材。入药时有温肺、止咳、解表、散寒、降痢、止嗝、解
解毒等等的作用，临床上常用于治疗畏寒、呕吐、肺虚、寒咳、风寒感冒等病症，效果都非常的显著。接下来准备一口砂锅，先把削出来的萝卜皮和梨皮放入锅中，再加入几朵菊花，加入清水，先把它们煮10分钟。菊花也有很好的润肺作用，菊花味辛、甘苦，性微寒，适量的饮用能起到疏散风热、清肝明目、清热解毒、润燥止咳、平郁肝阳的作用。平时可以治疗风热感冒、温病初期、肝阳、眩晕、目赤昏花等时候都可以有一定的治疗作用。10分钟之后，菊花、萝卜皮和梨皮它们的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了。这个时候我们用漏勺把这些汤渣给它捞出来，不要了。接下来再把萝卜和梨肉、生姜一起倒进来，继续煮上10分钟左右，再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加入冰糖不仅可以中和口味，而且冰糖的功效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、益气和胃、保护呼吸道、上皮黏膜、排毒等作用。冰糖入脾、肺2经，有很好的润肺止咳作用。搭配萝卜和雪梨的话，效果会翻倍，有治疗痰中带血的作用。而冰糖味甘性平，有益气和血的作用，它可以有效的补充体内的元气，保护胃肠道，保护呼吸道上皮黏膜。冰糖中富含维生素 A， 可以有效的保护呼吸道上皮黏膜，增强免疫球蛋白的功能，预防呼吸道感染，还能起到排毒作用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一整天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15分钟后，我们的萝卜和梨都煮得特别的软烂了。用萝卜搭配雪梨还有生姜、菊花一起煮水喝，对于我们的肺功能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，而且它的口感非常的清甜清爽，老人孩子都能够接受，喜欢喝。特别是在这个季节，很多人都在咳嗽，而且一咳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，而且有些人晚上咳到一整晚都无法入睡，这是非常折磨人的。那么您就可以试试这个小方法，效果非常的显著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